因为自己无法抹去的前科，他狠心的选择和相爱的女友分手，并辞去了服装店里的工作，独自一人前往码头，想要离开这个地方。他将自己要去做水手的事情告诉了珍珠，并嘱咐妹妹照顾好肚子里的孩子，自己会努力给宝宝赚奶粉钱的。可对于一个有着前科的人来说，水手的工作哪有那么好找？只要俊秀将自己曾经的入狱经历告诉老板，老板就会立马对他投来鄙夷的目光。苦寻无果，俊秀只能在码头找了一份苦力活，工资很低，但他还是坚持要做。对于俊秀来说，他又有什么选择的余地呢？很快，贤熙就从珍珠和娜丽的口中得知了俊秀出走的消息。他意识到俊秀一定是因为杜西的事情才这样，于是他饭也没吃就回到房间，不停地给俊秀打去电话。可无论他怎么打电话，那头都是关机的状态。第二天，贤熙来到检察院，动用自己的关系，向同事要来了乘坐外航线人员的名单，并实时检测着俊秀的手机定位。而另一边，杜西因为俊秀的离开也发起了高烧，他不愿意去医院，只是整夜的躺在床上昏睡。好不容易醒来，他看向手机，却没有一个关于俊秀的电话，他十分失落。可他却不停地安慰着自己，俊秀一定会很快回来的。可随之而来的是杜西店铺的服饰涉及日本品牌侵权的问题，而这也牵扯到了集团的形象和利益。但大家都不知道的是，这是正在追求杜西的那个李律师跟日本人设计的一个陷阱，想搞定杜西就要先搞定他的家里人，他想以此来展现自己的实力以及自己家雄厚的背景。事情闹得沸沸扬扬，郎会长对杜西的信任度大大降低，法院也派人直接到杜西的店铺里搜查涉及侵权的衣服，甚至这件事情还上了报纸的新闻头条，所有人都为此心力交瘁。此时身处码头的俊秀也在桌上看到了这则新闻，看着报纸上杜西的照片，再回忆起杜西曾告诉自己的家庭背景，原来他并没有7个弟弟妹妹，也没有所谓的赌徒老爸，他的真实身份竟是财阀集团的大孙女儿。俊秀陷入了自我怀疑。与此同时的贤熙也已经通过定位查到了俊秀所在的码头，他立马来到了那个地方，四处寻找着俊秀的身影。终于，他看见了正在一个人喝闷酒的俊秀。贤熙生气地揪住他的衣领：“为什么你总是要让我如此难堪？难道你消失了，那个女人就能看到我了吗？”俊秀泪流满面，他只是不想让那个女人夹在自己和弟弟中间。내가 어떻게 너한테 형소리를 듣게 됐는데 네가 날 진짜 동생으로 생각했으면 정정당당하게 싸울 수 있는 기회 줬어야지. 나쁜 자식아, 어떻게 이런 식으로 날 비참하게 만드냐고. 그냥 나 도망치게 놔두면 안 되는 거야. 우리가 네 꿈인 거 이젠 정말 지겹고 싫다. 그러니까 제발 네 꿈을 꿔, 공준수. 和贤熙分开后，俊秀背上包回到了卖场内。当他拉开店铺帘子的那一刻，杜西正坐在沙发上，看到俊秀的出现，杜西万分惊喜，本以为他是想清楚一切回心转意，可俊秀却说：“你为什么在这而不是舒服的在家待着？”杜西顿时明白了，俊秀一定是知道了自己的家庭背景，他一把抱住俊秀。 너무 많은 거짓말들을 했지만 단 하나는 속이지 않았어요. 당신을 알아봤고 사랑한다는 거. 可俊秀推开了他，自己回来不是想和好，而是我已经下定决心不会再继续想你了，因为我们根本不是同一个世界的人啊！杜西慌了，他慌张地解释着自己的谎话。 장난이었어요. 그런데 처음 거짓말을 하다 보니 또 다른 거짓말들을 계속 보태게 됐고 내 걱정을 해주는 준수 씨를 바라보는 게 좋았어요. 그래서 이제 우린 손잡고 나란히 걸어가는 일은 없는 사람들이 된 겁니다. 전 철저하게 당신의 오른팔이 되기 위해서 돌아온 거예요. 한 사람의 남자가 아니라 당신의 충직한 직원이 되기 위해서. 杜西强颜欢笑，俊秀的回来已经让他万分满足了，他不奢求其他的，只要你能在自己身边就好。杜西含泪独自离开，可他怎么又会知道，如此绝情的俊秀心里也在滴血呢？第二天，李律师就带着好消息来到了杜西家，他利用自己强大的家庭人脉，很好的处理了杜西的侵权案。郎会长和杜西的爸爸也对他赞不绝口，留着他吃早饭，而李律师的诡计也就此达成。中午，他到公司请求杜西能够单独和自己吃饭，杜西也根本没有理由拒绝，但杜西并没有给他好脸色，心里心心念念的全是俊秀。
饭后，杜西找到俊秀，既然你说想要真正的做我的得力助手，那我也打算利用好自己上司的角色，将你打造成真正能为我所用的人。杜西决定好好培养俊秀搞事业了。回到家后，杜西将自己的想法告诉了老会长，他想让俊秀先进入公司的样品组，一点点培养成公司的骨干。杜西对俊秀完全充满了信心。等吃饭时，爷爷让杜西的后妈将楼梯的乌塔房收拾出来，他准备让俊秀住在那里。但所有人都不知道的是，这个后妈就是俊秀曾经的初恋郑妍。